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有人吗？我好了，你穿上吧。衣服是你要帮我缝的，你没想到我会脱衣服，你骗谁了？你想要游泳吗？时候我总是在想，我爱上了一个坚强的女人。五年了。我们爱诗，在揉进了两人灵魂词句里，不着痕迹地诉说着牵绊。黄昏的天空像一扇窗户，一盏灯火，灯火背后的一字等待。属于我的普鲁斯特效应，大概就是让发丝的效果。我们是彼此的恶魔和天使，他说这是他最喜欢的电影。我们会在夜晚的家里只留一盏灯，然后一起随音乐跳舞。我本来也以为世界上没有人可以拯救我，直到遇到了你。那是我最后一次给他过生日。如果那天我不放手，一切是否能不一样？不知道，或许我们都在慢慢的改变吧。如果当时我再勇敢一点，或许握住的手永远都不会放开了。我想陪着你日复一日，给你成熟的肩膀。In a couple weeks, I could drive away, and you could find another victim.Not your fault, I feel this way. Senseless, with no direction.